怎么一直擦不掉？你们用水擦完，有时候会有水痕，有一点粘在上面。后视镜像那种玻璃的东西，试试看这种玻璃清洁剂或玻璃水，这种东西大润发、家乐福或是小北百货他们都有卖，但不一定要买这个品牌。等黑神哥有出品牌，你们一定要跟我买。重点是玻璃清洁剂。有啦，蛋节刮痧啦。有看到？多插几个吗？外面再多一个。是插上面的。我了，没搞拢搞恁搞。机车健检找很省，我在万华等你来。油箱慢慢擦一下，谢谢。